高考是又一个分水岭，我们都预见不了未来的样子，也无法揣度当时的心理，只觉得踏上了这条路就该勇敢地去面对，无论结局的好坏。22年的苦读终于走到尽头，今天你们是考场中璀璨的星，不管成败与否，你们都是最美的英雄。三，彭北海，凤朝阳，六写书见路茫茫，明年此日惊云去，却笑人间君子忙。你的付出，皇天厚土时所共建，从容淡定，水到渠成，金榜题名。四，不负时光，不负期待，不负自己。愿你们合上笔盖的刹那，有着侠客收剑入鞘的骄傲。愿你们归来仍是少年。五，高考，6年同志，3年梦想，3年青春，一生追逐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